台湾城遗迹，伫热兰遮城博物馆边仔。古早是外城南平面墙围的壁堵，是到今保存了较完整的。即马墙围顶面有济济历史的痕迹，壁堵甲老墙加做伙，有一款稀微的水。壁顶面有铁加刀的痕迹，嘛号做壁锁，通互墙围徛好较在咧。早前无红门图，墙围是固三合土起的。三合土是固汤水、糯米汤、搅蚵仔较糊、沙仔等等来的。古早人叫荷兰人号做红门番，因咧用的三合土，就是互叫做红门土，摕来起城是足用的。